在很久以前，有一则航空相关的笑话，说的是如果一架飞机的机比机身飞得快，那么它就是一架直升机，因此它不安全。直升机固有的不安全性是很多军人的共识，但就是这样一个危险的飞行电风扇，占据了美国空中力量的40%以上，甚至在世界范围内形成了庞大而复杂的直升机家族。那么到底是什么让直升机在不安全的同时大受欢迎呢？也许今天视频中的奇葩飞机们可以给我们一些答案。自打莱特兄弟发明飞机开始，有一个严重的问题不断困扰着飞机的设计者和使用者，那就是起飞和降落的问题。很多朋友都坐过飞机，稍微回想一下，各位就会发现，在整个飞行过程当中，空中乘务人员对乘客要求最多的就是起飞和降落的时候，例如调直座椅靠背、打起小桌板、打开遮光板等，都是为了方便在出现起降事故的时候，保障机内乘客的安全。虽然近些年来飞机的起降有了飞行电脑以及许多先进设备的辅助，但在这一过程中出现事故的也不在少数。除了安全问题以外，固定翼飞机的起降还有另外一个问题，严重的限制了它的应用，那就是不够灵活方便。就算是最不挑跑道的飞机，在起降的过程中也至少需要几百米平整的土路。别看美国那边遍地是大平原，撒农药的小飞机在农田里倒头就睡，但全世界的很多地区连这种起降条件都是没有的。安全的问题尚且可以通过驾驶员的经验、地勤大爷的努力来弥补，但起降不方便的问题必须从源头抓起。因此，世界各国的航空工程师们都在思考一个问题，那就是如何在最有限的空间里起降各种飞机。当然，最好的方案肯定是垂直起降了。但让这些工程师们没有想到的是，他们对垂直起降的探索形成了比其他任何类型的航空问题都要多的解决方案。说人话就是制造了最多的奇葩飞机。最初的垂直起降解决方案自然是旋翼机。早在第一次世界大战前后就出现了一些旋型旋翼机，例如这个奥匈帝国开发的 PKZ 实验型直升机，主要是用来取代危险的炮兵观测气球的。不过它出现的时候已经是1918年，奥匈帝国没几天就咽气了。直到20世纪30-40年代，真正实用的直升机才开始逐渐出现，例如德国的福克 FW61、费拿 FL282 蜂鸟等，美国的西科斯基 R4 等。直升机的出现算是基本解决了固定翼飞机起降不便的问题。由于它能够垂直起飞和降落，还能完成悬停和横飞等动作，这使得它们能够很好的和地面人员配合，进入各种复杂地形执行任务，例如崎岖的山地、没有机场的偏远地区等。然而，直升机虽然能够解决一部分的起降问题，但问题也随之而来。首先就是速度太慢了。传统直升机想要前进，就必须要偏转主旋翼，产生向后的推力。但问题在于，主旋翼的输出功率是有限的，直升机要想不掉下来，必须保证直升机的升力足以克服机身的重力，能够分配给推进的螺旋桨功率只占总输出功率的一小部分。此外，直升机还存在航程短、载重量小的问题，而旋翼和传动系统固有的复杂性，也促使飞机制造商寻找更简单的垂直起降设计。首先，为了消除复杂的传动结构，美国人率先想到的是在现有直升机的基础上找准差异化赛道，通过对势能积累的简单复用实现价值转换。说人话就是对直升机进行重新设计，以消除直升机复杂的传动结构，减轻重量并提升燃油效率。其中最有趣的要数翼间喷气结构和刚性旋翼。我们先来看翼间喷气结构，这个思路在今天看来实在是脑洞大的出奇。这是麦克唐纳公司在1947年设计和制造的 XH-20 小亨利直升机。从这张图上我们可以发现一个奇怪的问题，那就是它的结构实在是太简单了。传统直升机的发动机一般在机体顶部，用巨大的传动装置将发动机输出的动力转变为螺旋桨的转动，但大家可以清楚地看到，小亨利的机身上除了2个大大的油箱罐子，根本就没有什么引擎，更别说传动装置了。那么问题来了，小亨利到底是怎么起飞的呢？换一张照片，或许各位就能看出答案了。
这是美国空军博物馆保存的小亨利原型机，它最明显的特点就是机翼比起一般的直升机来说，它的翼尖上还装了2个纺锤一样的怪东西，而这就是小亨利消除引擎和机械结构的秘密所在。它的2个翼尖上装的其实是2个冲压式发动机，依靠它们来推动螺旋桨，再进一步驱动整个直升机。好吧，虽然这种结构的确能够消除复杂的传动结构，但显然还是太过于激进了。再加上喷气式发动机消耗的燃料可是螺旋桨的数倍，小亨利这个项目自然也就被放弃了。前面我们提到了另一种对直升机的改进，也就是所谓的刚性旋翼。在文献中，刚性旋翼更常见的名称叫做无角式旋翼。在此类旋翼系统中，桨叶与桨骨之间是没有复杂的铰链连接的，螺旋桨转动时产生的力将全部由桨叶承受，这意味着直升机对飞行员的操作反应会更加的灵敏，比铰接的故障率更低，飞行起来也更加安全。最早的刚性旋翼由洛克希德公司制造，并被广泛用于当时洛克希德制造的一系列直升机上，例如大名鼎鼎的 AH-56 下沿直升机。刚性旋翼的引入大大减轻了重量，提高了操纵的灵敏度，但比起当时成熟的传统旋翼，刚性旋翼技术对螺旋桨材料的要求更高，也更加昂贵。不过这种刚性旋翼最大的价值还是在于它可以实现前行桨叶，或者叫推进桨叶设计。这是一种先进的同轴旋翼系统，由2组刚性旋转方向相反的旋翼组成，其核心思想就是前行桨叶，也就是和飞行方向旋转的桨叶相比后退桨叶来说会产生更多的升力，而且在高速飞行时，后退桨叶的角速度更快，在接近音速时会出现失速的情况，导致升力降低。但在前行系统中，可以通过快速调节桨叶倾角，让大部分的升力都由前行桨叶提供，这样就可以保持较高的飞行性能。此外，由于前行桨叶采用了共轴反桨系统，可以平衡由旋翼产生的扭矩力。还记得许多直升机尾部的那个小螺旋桨吗？它就是用来平衡旋翼的偏航力矩的。不过前行桨叶设计对材料和控制的要求都非常高，西科斯基的 S97 袭击者其前景至今仍然成谜，更不要说上世纪60、70年代了。这个时候航空工程师们就在想，如果有一种垂直起降的固定翼飞机就好了。而在这种思想的指导下，出现了一大批神奇的飞机。第一种是尾座式垂直起降飞机，不知道是不是受到了当时火箭的影响。这种飞机的特色就是在发射起飞的时候，机尾坐在地面上，依靠机手巨大的螺旋桨旱地拔葱式的起飞。其中的代表作就是康维尔的 XFY-1 以及洛克希德的 XFV。根据试飞员的反馈，这种尾座式垂直起降飞机的确可以实现在极短的距离和极狭小的空间内起飞，起飞之后的速度也的确很快，但问题在于这是一个固头不固定的设计。诚然，在起飞的时候，飞行员目视前方，能够很轻松的起飞，但问题是在降落的时候，飞行员要扭过头去观察飞机和地面之间的距离。由于目前人类还没有进化到猫头鹰，这些尾座式设计显然不靠谱，自然也就无法投入使用。还记得刚才那个 AH-56 下沿吗？当时和下沿竞争的另一个方案是康维尔的49型方案，它长这样。它使用一个巨大的涵道风扇作为动力源，能够为飞机提供澎湃的动力，不论是速度还是载重都远超直升机。虽然这种环形机翼并不是美国人的独创，不论是2战时期的德国还是后来的法国都有类似的设计，但康维尔这个49型，它的机头是可以折叠过去的，这就让它可以在悬停的时候用机身下方安装的3门重型机炮狠狠地拷打地面的敌人。只不过各位也看出来了，这玩意儿不说十分丑陋吧，只能说多少有点拟人了。比起飞机来说，更像是从特摄片里走出来的东西，自然也就只停留在图纸上了。类似的设计在后来形成了霍尼韦尔的 RQ-16A 狼蛛鹰。别看这个小东西只有背包大小，却有着11公里的作战半径。2011年的时候， RQ-16A 还参与了对福岛核电站的侦察，拍摄大量设施的照片。随着喷气机时代的到来，许多工程师也在考虑，如果我们的垂直起降飞机上使用喷气式引擎，是不是就能够将直升机灵活方便，几乎无需依赖机场的特点和固定翼战斗机速度快、航程远的优势结合在一起，制造出一种完美的战机呢？现如今的我们都见识过垂直起降的 F-35B 以及更古老一些的摇式战斗机等，它们的垂直起降功能都是通过偏转发动机喷口方向实现的。
但在喷气式 VTOL 飞机开发的早期，那可是彻彻底底的群魔乱舞。先来看看这个瑞安公司开发的 X13，它仍然采用的是前面那种尾座式垂直起降，只不过将动力源换成了喷气式。不过由于和前面相似的原因， X13 也是一个失败的作品。紧接着登场的是贝尔的 X14， 这位鼻孔特别大的仁兄算是遥式和 F35B 的老祖宗了。他有2台西德利毒蛇引擎驱动，在飞机的重心处安放了一组可以偏转方向的喷口，因此虽然丑是丑了点，但它的技术路线是非常正确的，而且对于飞行员来说也是好事，他们终于不用当倒吊人了，真是可喜可贺。实际上这些研究的蓬勃发展和美国陆军的资助密不可分。自从1948年的基韦斯特协定以后，美国陆军不能拥有绝大多数固定翼，但美国陆军此时缺乏直属的运输机、侦察机和攻击平台，这可愁坏了这群共和国的精锐。但很快陆军就发现基韦斯特协议是有空子可钻的，协议限定的是固定翼飞机，那我机翼不固定总行了吧？于是就催生出了一大堆奇怪的飞机。然而上面聊到的这几个垂直起降飞机基本上都是一个无疾而终的状态，甚至包括号称最强武装直升机的夏研项目也被取消掉了。那么现如今的美军战斗序列里，除了普通直升机以外，有没有比较成功的垂直起降飞机呢？许多人可能立刻就会联想到 V2 语音，虽然事故不断、价格高以及性能不足，但 V2 确实是目前唯一投入现役的轻转式旋翼机，它的速度也足以和固定翼运输机媲美，因此在美国陆海军中的地位仍然是不可替代的。V2 采用了一个螺旋桨加机翼的组合，这也是另一种垂直起降设计的思路，就是超级变。在起飞和降落的时候，把飞机的螺旋桨和地面水平产生垂直的升力，把飞机抬升起来。接下来逐渐倾斜螺旋桨方向，就可以实现整个起飞过程。在水平飞行的时候，轻转翼飞机只要调整螺旋桨垂直于地面，就可以获得接近于同等体积固定翼运输机的速度。对于普通直升机来说，要快上许多。轻转翼飞机有许多种类型，例如 V2 的那种细分起来应该叫做轻转旋翼机。这种飞机的螺旋桨都比较大，机翼却比较窄，只能进行垂直起飞和降落，不能和常规固定翼飞机一样进行滑跑起飞。而还有一种轻转翼则更像是传统飞机，它的机翼比较宽，能够在实现垂直起降的同时还能进行普通的滑跑起飞。不过这个技术路线并没有太受欢迎，因为它的机翼实在是太宽了。例如这个席勒公司开发的 X18， 一眼看上去它就为人方正，像是一堵飞行的墙一样，这就导致它在垂直起降的模式下非常容易受到风的影响，悬停效率又低又不稳定。类似的还有卡曼飞机公司开发的 K16B， 皮亚塞茨基公司的 VZ2 等，在垂直起降的时候都是这个扛着门板出来的造型。除了空军和陆军以外，美国海军也是挺有活的。例如这个贝尔飞机公司的 XR， 它同样是轻转设计，但它轻转的是4个巨大的涵道风扇，而不是机翼。这架飞机有一个很巧妙的地方，就是它将控制面设置在了涵道风扇的推力流中，因此可以通过移动控制面来实现飞机的俯仰机动。旋翼机这一部分里最逆天的要数接下来的这2架。我们都知道，对于旋翼机来说，最关键的是螺旋桨不能停转，一旦停转，飞机就会失去升力，直接变成落山机。但是当年美国海军和 NASA 合作搞出来了一个 XE 计划，抢了陆军和西科斯基合作的 S72 的机身，换装了一个代号为 XE 的刚性旋翼。但它的这个刚性旋翼和前面共轴反桨的 S97 和夏研还不同，这个刚性旋翼是真的很刚，基本上完全无法形变。而这个 XE 的最大特点就是可以在飞行途中停止转动，充当 X 型的机翼，在飞行过程中提供额外的升力，因此也叫停转旋翼。在传统的直升机上，改变螺旋桨叶片的迎角可以用来控制升力，但装了 XE 的 S72 不同，它的这个机翼是完全不能轻转的。洛克希德公司转而使用发动机排出的压缩空气来产生一个虚拟的机翼表面，原理类似于吹气式襟翼。通过控制吹气阀门的开闭和方向，就可以控制 XE 的升力特性。这一点有些像是前面小亨利上的翼尖喷气。总之，通过这种奇怪的直升机到固定翼的转换，从理论上来说， XE 可以同时具备固定翼的高速巡航和直升机低速悬停的双重优势。但由于预算的超支， XE 最终没有试飞。
而他的精神续作则是 X-50蜻蜓，他用波音公司和国防高级研究计划局联手打造 X-72X1项目为基础，同样采纳了停转旋翼的概念，只不过这次使用了一个比较传统的一字翼。 X-50有一个前压翼和一个传统的尾翼，在垂直起飞、悬停和低速飞行垂直着陆时，由翼尖喷气驱动 X-50的主旋翼，因此不需要像传统直升机那样使用尾桨来控制扭矩。而对于高速前飞，旋翼就会停止并保持在固定位置，因此可以像固定一飞机一样飞行。然而这一套控制系统可以说是肉眼可见的复杂。2004年3月23日，在 X-50A 原型机的第3次飞行中，由于控制装置的交叉耦合，导致了 X-50A 的坠毁。第二架改进型原型机又在2006年4月坠毁。后续的调查显示，飞机身对俯仰力矩的变化非常敏感，空速和旋翼的尾流都会产生机头上仰运动，其幅度超过了飞行控制装置的调节范围，最终导致 X-50A 操纵失效而坠毁。DARPA 发现这个技术并不成熟，因此也决定撤资停止研发。实际上，最终导致事故的并不是停转旋翼，而是蜻蜓的多个气动面之间存在着耦合干扰的问题，而且该机的飞控系统本身存在缺陷，最终导致了该项目的失败。然而从广义上来说，而这种机翼旋转的概念其实也并非只能在旋翼机上，大名鼎鼎的 F-14熊猫上的可变后掠翼难道不也是一种旋转翼吗？F-14上的可变后掠翼是为了让飞机兼顾高速和低速性能，是一种对飞机在不同速度下的空气动力学特性的优化。等等，既然改变机翼倾角能够改变机身的空气动力学特性，那如果飞机两边的机翼一个在前一个在后，会发生什么呢？不对称机翼的想法在一开始听上去其实有点傻，毕竟从莱特兄弟开始，飞机基本上都是对称的，不对称的机翼更是极其难以操纵，稍有不慎就有坠毁的风险，更不要说让机翼一个在前一个在后了。然而由于上世纪60年代的航天热，即使是协议这样吃错了药一样的概念也能被 NASA 接受。美国工程师罗伯特·琼斯从德国同事那里听说这个概念，开始致力于研究不对称的协议飞机。通过分析和风洞研究，他发现协议的超音速运输机在燃油经济上可能是传统机翼飞机的2倍。在低速飞行时，协翼跟我们平时看到的客机完全相同，机翼与机身都是保持垂直的，而随着飞机起飞，机翼开始绕着枢轴偏转，最大角度可以达到60度。此时右侧的机翼夹角更小，就给了飞机一个向前偏折的力，左侧的机翼夹角更大，给飞机了一个向后偏折的力。在这2股力的共同作用下，就可以推迟飞机超音速下波阻的产生，从而减小总的阻力，提高升阻比并降低油耗。尽管风洞和实验数据也表明协议飞机的效率更高，飞行噪音也更小，但在 NASA 支持下开发的 AD-1 原型机也只是进行了79次验证飞行，就喜提博物馆永久编了。其根本原因在于不对称机实在是太难操控了，而且存在严重的俯仰滚转耦合，可控制的余量很小，稍有不注意就会发生机毁人亡的问题。因此不论是 NASA 的 AD-1 还是诺斯洛普设计的弹簧刀协议无人机，都最终没能走向量产。而说到超音速运输机，那就不得不提另外2架飞机。第一个是这一架由湾流宇航与 NASA 合作的安静尖刺项目。严格的来说，安静尖刺并非是一架飞机，而是它机鼻上伸出来的那个长长的杆子，而机身则是用了一架 F-15B。实际上，这架飞机是为了解决一个困扰了航空界数十年的难题，那就是如何减少音爆的产生。想必大家还记得协和式客机吧？这是目前人类历史上唯二投入商业使用的超音速客机，它能够在18000米的高空中以2倍音速巡航，跨大西洋航线，从巴黎飞到纽约。只需要不到3个半小时，但直到1977年10月，纽约才解除对协和飞机降落在纽约的禁令。纽约市政府给出的理由是协和号太吵了。实际上不只是纽约市，世界上的许多国家和地区都对协和号有顾虑。例如马来西亚也曾经禁止协和式客机飞越其领空，原因就在于音爆。1964年2月，在美国俄克拉荷马州俄克拉荷马城上空，美国空军启动了邦格2号行动，故意用 F-104 和 B-58 等超音速飞机产生了1253次音爆。这场实验的目的是量化超音速运输机对城市的影响，衡量音爆对建筑物的影响，以及观察民众对音爆的反应。虽然在一开始的时候，俄克拉荷马的民众对测试泰然处之，
因为这些巨大的轰隆声是可以预测的，飞行员照点上班，在固定的时间飞到城市上空，引发音爆。FAA 雇佣的摄制组在拍摄一群建筑工人时，惊讶地发现，这群工人把音爆当成中午下班的铃声了。不过，对于建筑物来说，事情就没那么有趣了。不到3个月的时间里，仅仅是市中心的2座大楼，就有147扇窗户被音爆震碎。大约有3%的民众写信或打电话投诉了这次实验，其中包含了9500起建筑物损坏的投诉。美国国家科学院的听力专家称，我亲眼目睹了人类在长达6个月的时间里处决同胞的事实。他们用雷霆和音爆惩罚着地球上所有的生物。邦格2号行动的结果直接导致了美国的超音速客机项目的破产，波音2707计划的取消也与此有关。那么有没有一种办法能够减少音爆的产生，让飞机安静的超音速呢？湾流的这个安静尖刺和洛马的这个 X-59其实都是一样的技术路线。我们可以看到，它们的机头前方都是细长而狭窄的，这是为了利用精心设计的气动外形，让音爆在发生的时候互相干扰，防止冲击波在机身上聚集，让音爆的能量降低到原来的1/1000。不过，在洛马这个 X-59上还有另外一个问题，那就是视野。X-59的机鼻实在是太长了，30米的机身，仅机鼻就占了8米，飞行员根本没有前方视野。因此 X-59的飞行员必须依赖所谓的外部视觉系统，在一系列的前向高分辨率摄像机的帮助下观察飞机前方的情况。2024年10月12日 X-59完成了最后一次主要地面测试，想必我们很快就能看到这架飞机的真实实力。